我准备3天想做一个素面的素斋面，进食素面。为什么准备了3天啊？因为这2天你们没拍抖音嘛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是香菇泡发好的干香菇，这是牛肝菌，胡萝卜啊，豆黄，萝卜，嗯，豆芽，去吊这个汤。我们素的啊，纯素啊。好，我出个水啊。这个难搞就是这个素汤难搞，素面啊，辣椒、大蒜、香菜爆发都是属于荤的。素里面带刺激的，生姜都是带刺激，有味道的荤的，因为它你看大蒜刺激性物质，对不对？辣椒刺激性物质，对不对？把那个水憋掉，这个倒掉，菜油煸透，那菜籽油，素菜很考究的，煸透啊，相当考究，比你做碗天人餐这饭菜烦多了。好，把煸出香味啊。哪里头？豆芽倒进去，倒进去。来，胡萝卜，好，切个几个片啊，倒瓶矿泉水啊，矿泉水下去，来开水，开水去了，烧开啊，烧开。那我这面啊，这叫锁面，神说的说，浦江金华叫锁面，其实这个什么呢？全世界通用的，行中国人就叫挂面，因为这个面是挂起来晒该叫挂面。挂面啊，挂起来。看见没有？这个面有点咸味的，啊，带点咸味，带点咸。你看烧过了啊，到小火上去熬。这个我跟老板娘烧碗素面给他。今天我是零9啊。好，我们放点盐啊，在外面我们炸2块素鸡啊，作为浇头啊。素鸡，这个就是手工素鸡，你看啊，手工原始的，就买了就有纱布的。好，采来的冬笋，今天我们砍一个，先把老板娘尝尝鲜。这是冬笋鲜甜脆，甜乎乎的。哦，要炸透。太油温太低的话，它吸油的。家里面煎好了啊。好，这个就好了，浮起来就好了，不行吗？炸空了呀。对吧？这个稍微用酱油烧一下，酱一下，酱油。平淡无奇。好，加点水啊，烧进去啊，然后就味精放点啊。好，这样就好了啊，很简单。汤煮好了啊，这里面的料不要这么多，但是我拿掉点啊，太多，这个有2次好弄，这个我晚上还要的啊，我明天给我女儿熬汤的。好，面条拿过来，这个面是咸的啊，自家咸菜啊，雪里红，这是晒一半干的，还有全晒干的。来，我们加点酱油，这碗面保证好吃，我告诉你，不要吃。我经常在做这种面，人家都特地到我这里来说，哎，兄弟啊，来，今天给我烧碗素面吃。那等会你尝2块，好吧？你让这叫吃不饱的无苍蝇。小时候父母说自己孩子，嘎委屈的吃不饱个无苍蝇。这么天热暖烘烘的，我跟你说，1个礼拜吃1次素面，该浇面啊。来，你们拍。好，开始，我饿死了啊！还有啊，马一波锅底哦。给老蒋了，啊，真的好吃啊！家里就这么烧啊，没有这个面不要紧，挂面也不要紧的啊。挂面不要用金粉，就你看有的买了特别贵的挂面，说这个反正不好吃。现在大概挂面大概在10块到15块之间的挂面烧这个面最好吃。啊，小不点，那么我拍好了，你可以吃了，尝尝。